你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应该是7月20号或者是7月20号之后，而我们拍摄的时间是7月6号，没有错，你看到的这一台车就是全新一代的 Perdue Elza， 代号是 D27A， 采用 DNGAP 平台打造的新车有什么特点？今天带大家快速的看一下这款新车。还有哦，原厂给我们表示这款车目前已经接单了超过20000张，成绩非常的惊人。其实我们的 Perdue Elza 呢是基于这个 Avanza 打造，可是在外观设计方面其实有非常大的不一样。我个人非常喜欢这个新一代 Elza 的整个水箱护罩的设计，它采用了钢琴黑、镀铬，然后钢琴黑的混搭，看起来视觉效果很出色。然后这个其实会让我想起这个 AMG 啦，这个视觉效果真的很好。然后全 LED 的头灯组，只有在 Low Spec 呢，也就是这个 X 的版本呢，它的这个方向灯是在这边，剩下的其实都是这个流水式的方向灯。不过这个其实是 Position Light， 不是 Daytime Running Light， 是还有是有差别的。然后它的这一个雾灯同样的也是 LED， 真的是很好看。这个外观设计你给多少分呢？轮圈的部分 S 版本是15寸，然后 H 版本跟 Advanced 版本呢都是16寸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整个车身的这个侧面呢其实是非常的低矮的，然后它的离地高度其实也没有很高，整辆车就是一个很矮的感觉。我甚至不觉得它是一辆 MPV， 你看起来它感觉更像是 Wagon， 对不对？然后它的轴距同样的跟上一代的 Elza 一样是 2750mm， 确保了里面空间的平整性，而且这辆车的空间其实很不错啦。OK， 我们看一下这个车尾的设计。其实这个车尾设计基本上就是跟 Avanza 是一样的，不是 Avanza Velosa， 是 Avanza。然后这个 LED 的光条设计是非常的亮眼。然后因为这个版本他们还有这个 Gear Up 的 Body Kit， 所以看起来视觉效果很帅。这一次的 Gear Up 终于是我觉得帅得了的。然后这边同样的也是钢琴黑加这个镀铬材质的点缀，然后自然的有这个电磁阀的开启。打开之后你可以看到这个空间的平整性其实有进步了蛮多，然后它的 Spare Tire 是在这边，所以这辆车其实上是有 Spare Tire 的。然后根据 Perdue 的调查呢，其实上一代的 Elza 车主有 40% 呢一般的日常他们会把这个后座的空间倒平，所以倒平之后你可以看到它的空间平整性是非常的好的。一般的日常驾驶你不需要载人的话，你要载物品的话，这个空间表现其实就已经非常非常足够了。如果你要载人的话，其实这个空间表现也还可以啦，等下会为大家做一个示范。实际的这一个空间表现有多少我是忘记了，但是肯定的是它把第三排倒平之后呢，它的空间表现一定会比上一代的 Elza 还要更好。引擎的部分呢，搭载的是我们熟悉的 1.5 公升 Low VTI 自然进气引擎，不过马力有一点点提升，它的最大马力表现达到了 106 PS， 大概是 104 HP 左右，峰值扭力表现是138 Nm， 匹配 DCVT 的变速箱，有3种驾驶模式可以切换。刚才我们已经去试驾了这款车，实际上动力表现没有到很强，但是绝对不差，这个等下我们会讲到。 OK， 接下来你可以看到这个引擎室其实还蛮空的，说不定以后会有这个 Hybrid 的动力系统也说不定呢。这个内装我相信如果大家有开过 Activa， 看过 Activa 的话应该都会非常的熟悉，基本上跟 Activa 的相似度真的是很高。独立式的触屏主机，然后这个冷气控制面板，然后还有这一个引擎启动键，然后排挡杆。 OK， 这一次这辆车的内装其实有很多小细节都进行了改良。第一点就是 Perdue 在这边引进的这个双色的内装设计，它有这个黑色跟红色，不过这个红色我觉得没有很好看啊。然后第二点就是这一个独立式的触屏主机终于有了 Android Auto 跟 Apple CarPlay， 看到吗？ Android Auto 跟 Apple CarPlay， 不过这个只有 AV 的版本才有。然后接下来排挡杆这边它支持了这个手动换挡的模式，也就是 S 的加减模式，同样的这个电子手刹车跟 Auto Hold 也是第一次在 Perdue 的车款上面出现，这辆车拥有很多 Perdue 的第一次。而且还有一个重点，因为这个 AV 版本呢它拥有电子手刹车，所以它的后悬吊也是这个碟式刹车，
也是 Pro Tour 第一次有这个碟式刹车啦，是不是很多第一次？然后接下来重点呢，就是这个皮椅呢，这其实一般版本的 Pro Tour 的 Elza 呢，它的皮椅其实是绒布跟皮革的混搭，但是因为今天我们拍摄的这个版本它是这个 Gear Up， 所以它采用了这个黑红双色的搭配，是全皮革，当然这也是要额外选配的套件。然后再往这边看的话，其实这边是有一个这个数位化的仪表，这个仪表的设计其实跟 Activa 也是非常非常的类似，可以显示的资讯也很多，然后我个人也是蛮喜欢这样的铺陈，我觉得作为一台家庭 MPV 呢，这台车其实是不错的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这个 Driving Mode， 它再也不是这个 Activa 的 Power Mode 了，你按一下的话，你可以看到你小按一下它是进入 Power Mode， 如果你长按的话它会进入 Eco， 所以其实它是有三种模式，也就是 Sport、Normal 跟 Eco， 要怎样子开呢，就跟你自己的这个喜好去选择啦。 OK， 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二排的空间。第二排我不用讲这样多的话，你应该可以看到了，其实对我这个身高来讲，其实我坐是有点局促啦，我的身高大概是181，我的头顶已经差不多要敲头了，但是相信我，大部分的人身高可能没有这样高，所以你坐下去基本上还是可以的。这个座椅支援前后滑移，这个就是为了方便后面的乘客上下车，然后它还有一键倾倒，左右两边都有。然后这一次呢，它还有 Pro Tour 另外一个第一次，就是这个第二排的中央扶手， OK 啦，坐得舒服一点点。然后这边前面没有冷气出风口，有两个 USB 2.1A， 它的冷气出风口在于上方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上面有冷气出风口，而且还有独立的这个 Rover 的调整，所以其实这个它的风量可以足够覆盖到第二排以及第三排的座椅。第二排的这个独立头枕其实还不错啦，只是我觉得小型的 MPV 可能你这个空间表现你就不要去嫌弃太多，基本上我觉得是足够使用的。 OK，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三排的空间表现。这个第三排的空间表现在官方的这一个说法中呢，其实它是可以乘坐大人的，可是呢我坐下去其实你也可以看到啦，局促了很多。不过刚才我被一个媒体朋友吐槽，不是每个人的身高像我这样高，其实也对啦，如果说你的身高大概是170左右的话，坐在后面基本上还是可以接受的，毕竟要知道这一台只是小型的 MPV 车型，所以其实空间表现真的不是它的强项啦。不过这个后座其实也有很多的设计为了这个第三排的空间表现，例如说置杯架、置物格，还有这边还有一个12伏的电源供应。其实我觉得这样的布局呢，是对于一台小型 MPV 来讲是非常足够的。而且还有一个重点是，这台车的重心真的很低，它应该是我看过的 MPV 车款里面重心最低的那个了。我相信在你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，车子已经发布了，所以到时候你去展示厅看一下，你就知道为什么我这样子讲。整体来讲，这台车我很喜欢，而且也已经试驾了。不过在试驾的时候呢，原厂不允许我们拍摄，所以这一个详细的试驾分享要等到我们拿到 test car 之后才可以跟大家分享了。 OK， 接下来我们再讲一下它的安全配备。这台车我们真的可以看到很多跟以往的 Pro Duo 截然不同的地方，其中它的这个电子手刹车呢，在你推去低档的时候呢，它会自动拉，你拉去低档它会自动放掉。而在安全配备的部分呢，基本上 Activa 上面的安全配备你都可以在这款车上面看到，包括了 ACC， 没有错，在印尼的版本呢，这个 Avanza 也好， Avanza Veloz 也好，都是没有 ACC 的，但是马来西亚有哦。而且这次马来西亚的这个 ACC 是支援 Stop and Go 的，只是它的 Stop and Go 跟我们一般了解的 Stop and Go 是不一样的，它在跟着前面的车的时候，它会自动的减速，而当前面的车子停，它也会停。前面的车子走之后，你只需要按下继续的 button， 它才会跟着走。如果停止状况超过3分钟，那么 ACC 自动跟车就会解除。这个确实跟我们平常理解的 Stop and Go 不大一样啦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个全新一代 Pro Tour Elza B27A 的新车介绍影片。不过大家也可以知道，我们这次影片其实拍到有点赶，因为你看现场人山人海，所以我们要让一些时间给其他的媒体拍，所以我们只可以讲到一些我们看到的东西。不过大家放心，以后有这个 test car 的话，我们一定会接出来为大家做一个更详细的新车分享。所以大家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分享我们的影片。OK 啦，我们下一次节目见，拜拜。